小白，你们路上慢点啊！你说你们俩，我就出个差，你们俩还送我，我能出啥事？这不是担心你吗？在外面吃好喝好，可千万别省钱。是啊，儿子，在外边一定把你自己的身体照顾好。知道了，妈，你们俩在家也要好好的，丹丹啊，多照顾点咱妈，咱妈最近身体不好。知道了，小白，我会把妈的身体照顾好的，你在外面放心吧。那行，那我就先走了，妈啊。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小白，妈只是有点感冒，等一会儿我去诊所给咱妈拿点药。行，丹丹，咱妈呀就托付给你了，你呀多费点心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小白，走吧你。行，那我就走了，妈。啊。老太婆，刚咳什么咳？我嗓子有点不舒服。嗓子不舒服，我看你就是故意的。儿媳妇，我没有。行了，我去午睡，等会儿把饭做了。知道了。儿媳妇，干嘛？能不能给我点钱？要钱干嘛？前两天不是刚给过你20吗？前2天给的钱我早都还完了，我想再给你要20块钱，我买点菜去。你怎么花那么快啊？是不是背着我买什么好吃的了？儿媳妇，我没有。没有怎么花那么快啊？儿媳妇，你就给我拿20吧。没有，哪有那么多钱啊？烦人，老不死的东西，还要不要啦？不要了。不要了还在这儿坐着，还不赶紧干活去？喂，小白啊。喂，丹丹。怎么了？我啊，等会儿啊要回家一趟。回来？你不是出差还有半个月的吗？怎么提前回来了？怎么着？不欢迎我？没有，你想回来就回来呗，反正这是你的家。那行，我这一会儿啊就到家。行，在家等着你。老大哥，别扫了，等下你儿子回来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你心里应该明白吧？我知道，儿媳妇，我啥都不会说的。算你聪明，但凡让小白看出来一点破绽，你等着吧。老太婆，赶紧坐那里去。哟，丹丹，小白，你回来啦，扫地呢？辛苦了。回来点，儿子。啊，不做了，我回家拿点东西，还要走呢。儿子，你走那么急啊？妈，你感冒还没好呢。吃着药呢。那行吧，我啊刚好路过咱家，拿点东西，司机还在楼下等着呢，我得赶紧走。儿子，行了，妈，我等会儿再跟你说，我先回去拿东西。怎么着？不想让你儿子走啊？没有，我啥都没说。我告诉你啊，少给我说话。我知道了。妈，丹丹，东西啊我拿好了，我就先走了，妈。那行，小白，你路上慢点啊。行，丹丹。妈，我在家会照顾好的，你放心吧。行，我相信你。儿子，怎么了，妈？你有啥事儿啊？没啥事儿。那我走了，妈。妈，一定要按时吃药。你看你感冒都多少天了？丹丹，在家照顾好妈。行，小白。行，那我走了啊。老太婆，你咳得没完没了了，你想让你儿子发现啊？我啥都没说。啥都没说，那我帮你治咳嗽。去你的啦！我当初嫁给你儿子，就是看上你儿子能赚钱，看上你家的钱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儿子吃的肥头大耳的，我能看上他？我嫁给你家就是图你家的车，图你家的房，图他的钱。再说小白上班又不用我干活，我多享福啊！儿媳妇，你怎么能这个样子啊？我告诉你，老太婆，不要坏我的好事啊！还咳，我就看你儿媳妇啊！不对啊，我妈怎么一直咳嗽？她是不是在给我传递什么消息啊？我得回家看看去。
小白，你咋回来了？我咋回来了？我要是不回来，我能看见这一幕啊！小白，我跟咱妈闹着玩呢。我也跟你闹着玩试试。小白，你敢打我？我告诉你，我不光要打你，我还要休了你。儿子，算了吧。妈，这事怎么能算了？小白，我，你什么你啊？啊！我让你在家照顾妈，你就这样照顾的？我妈辛辛苦苦把我拉扯大，供我吃喝，供我上大学，等我毕业之后又花钱给我娶媳妇儿。本以为我能娶个好媳妇儿孝敬我妈，没想到找到你这种人，你赶紧给我滚出去！小白，我错了，你不是撵我走，撵我走，我能去哪里呀？我都好几年没上过班了，你让我走，我怎么生活呀？你那是你的事，关我什么事？你赶紧给我走！我不走，小白。儿子，儿子，你把蛋蛋赶走了，你这以后该咋办呀？没事妈，这媳妇儿没了，我还可以再找。但是妈，就你一个。都怨妈，怨我拖累了你。妈，这事怎么能怪你啊？这事都怪儿子我，怪我有眼无珠，娶了丹丹这样的女人。但是妈，以后不会了，我就算不娶媳妇儿，我也不允许别人伤害你。儿子，你真好。妈，你瞧瞧你说的话，你是我妈呢，我肯定要对你好。谁呀？闺女，你咋来了？赶快进来，进来，屋里坐。闺女，今天怎么有空来看妈了？妈，我今天找你来有点事儿。闺女，有啥事啊？你就跟妈说。大狗生病了，需要一笔手术费，妈，借我点钱吧。闺女，不是妈说你，你看大狗得了这个病，瞧也瞧不好，无论多少钱啊，那也是白搭。这事啊，你听妈的，他这个病不给他治了，他早走，妈以后啊，赶快给你介绍一个。你现在还年轻，后半生还早着呢，别让他拉拉你的后腿儿。妈，你怎么这样说呀？他怎么着也是你女婿啊，以前没生病的时候对你多好呀。那都是以前的事了，现在你还提他干啥？我们呀，只讲现在。当初你生病的时候，大狗是怎么对你的？现在人家有病了，你也不能见死不救呀。瞧你这话说的，我把你嫁给他了，他对我好不是应该的啊。行了妈，我今天来啊，就是跟你借钱的。你说这钱你借还是不借？没钱，现在我吃药的钱都没有，我哪有那个闲钱再借给你啊？妈呀，我姐也在呢。儿子，你们两个过来了，赶快坐着歇歇。妈，这是我女朋友丹丹。阿姨好。好好好，你看这小姑娘长多漂亮。妈，我姐今天咋来了？我今天来啊，哎，没事，你姐来就是来看看我，别的也没啥事。你这几天都没回来了，今天回来是不是有啥事啊？当然有事了，我和我女朋友要出去旅游呢，想跟你要点钱。行啊，妈有钱。密码是妈的生日，你拿着，你们两个爱去哪玩去哪玩。妈，儿子，拿着，你们两个爱去哪就去哪。行妈，这卡里有多少钱？里面好几万呢，够你们在外面玩的，敞开的花就行了，不够了妈再给你打。行妈，那今天我就不在家吃饭了，明天我们就出去旅游去。你和我姐在家吃饭吧，我们走了。走吧走吧。看多好，地这修。妈，你不是没钱吗？妈现在确实没钱了，都给你弟弟让他旅游去了。妈，这大狗还在家里病着呢，急需用钱做手术呢，你就拿着钱让我弟去旅游，你这样做合适吗？怎么不合适？他是你弟弟，以后他结了婚能传宗接代，能生个大棒孙子。你呢，嫁出去闺女还想跟你弟弟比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妈，行，既然你这样对我，那以后你的事儿也别想让我管。
不让我管，不要你管都不让你管。丹丹，你说我这病啥时候是个头啊？小白，你放心，只要钱到位啊，你这个病啊肯定能治好。谢谢你，丹丹。你看我生病这么长时间，都是你一直陪着我。小白，我正想跟你说这个事儿呢，我要走了，我觉得我还年轻，我不想在你身上浪费时间。啊，丹丹，你说咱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怎么能说散就散啊？现在你们家为了你这个病，该卖的东西全都卖了，连个车都没有，我出门都不方便。小白，感情不能勉强。丹丹，你能不能别走啊？小白，我已经下定决心了，你不要再挽留了。我走了，你好好保重吧。丹丹，丹丹，你不能走啊！你走了，我怎么办啊？儿子，别难受了，把我们家的钱也都花光了，你的女朋友也走了，你说这以后该咋办呀？妈，你怎么不去找我姐啊？我听别人说，我姐现在是大老板，有一个公司。当初你姐来我们家借钱，我都没给她，现在她能借给我们吗？我也开不了这个口啊。妈，那你也不能看着你儿子在这等死呀。儿子，妈去开门，我看是谁。姐，你咋来了？听说你得了重病，没钱治病了。姐，你这是来看我笑话的吧？我看你笑话干什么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，是不是啊妈？一家人。行了，闺女，别再说了，我知道当初是妈的错。行了妈，以前的事儿都过去了，我也不能看着我弟弟见死不救啊。这卡里面啊有80万，拿着给我弟弟看病吧。闺女，我妈，不管以前你对我怎么样，那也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毕竟血浓于水，咱们还是一家人。闺女，对不起。